小学生奥特曼比赛唱孤勇者满分100分，你会给他们打多少分？一、孤勇小代卡，我猜你们一定不认识。爱你波澜的衣裳，却敢努力拼得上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却都一样。去吧，黑马，这狼狈的披风，战马，战马，给罪人喂个梦，去那黑夜中的呼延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孤勇小迪迦满分100分，你会给小迪迦打多少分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波澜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却高楼一样。去吗黑马，这狼狈的披风，战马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三、孤勇小泰罗满分100分，你给小泰罗打多少分？人家说什么伤害你不是怎么样，害你身为了放纵苦一伤，害你说为人伤却说出什么伤，害你说为了放纵苦一样。去吗哈哈，身为了风伤吗哈哈，身为风烧着黑夜中烛夜一的红。哎呦，唱听火。四、孤勇小泽塔满分100分，你会给泽塔打多少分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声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刀五、孤勇格力桥，听说这首歌只有女生爱听，男生都不喜欢听。君の目差しが気づかせくれた、絶望もしてた、やり抜いた、さまよう弱さ、打ち抜いていた、つないでくれたその絆、前行け、振り向かない六、孤勇小特利迦满分100分，你会给他打多少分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去吗配吗，这蓝绿的披风，战吗战哪，以最卑微的梦，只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